看，动，是不是帝王绿？要真正的帝王绿。研究一下。嚯，这么大！追舞吧！兄弟，我就知道你喜欢吹牛。什么鬼呀，大哥？这是帝王绿吗？这是帝王绿吗，兄弟？你看到多少？你不要打脸行不行？2个馒头。哪里可以2个馒头？吹牛逼呀！乱给价，真的是。 3个馒头干一下，兄弟！好久没开出帝王绿啦，多久没开出帝王绿啦？只是开出了冰角绿，哎呀1万！1刀下去！要马上帝王绿啊 ，Go！ 干了，庄大强、包大山必须开出帝王绿，干！ Later， 100到500，所以先拆走这个茅台，这个还有一个。